好，请看题型七哦。题目说 A B C D E 是五边形 ，D E F G H I 是六边形。请问你 E A F 是几度？哪里是 E A F？ 这里，来看这边。题要求他，要求这个几度？好，来，注意看到、哦、我讲很快哦。这个题目很简单，你把所有你可以知道的边长的关系，还有角度的那个度数写上去，答案就出来了。比如说，他说他是正五边形，对不对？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五个边应该都一样吧？然后呢，他说 D E M G G I 是正六边形，所以代表这六个边呢也都一样。OK， 接下来请问你，正五边形的一个内角是几度？正五边形108，是不是108度？啊，如果你不会的话，很简单，你就拿360去除以5，这是外角嘛？然后你拿180减掉外角，就变内角，所以答案就108度。所以这里就是几度？这里。这就是108度，啊，当然不是只有它啦，这里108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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我先写我要都好了，如果你怕你自己不知道的话，你通通都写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那六边形的那个内角嘞，是变成了180减掉六分之360，所以同学讲没有错，就是120，所以呢，我们假设这边是120。好，我快讲完喽，来，请看。这一圈是几度？这一圈，这一圈几度？这一圈，这个圈圈是不是360度？对不对？所以我知道角 AEF， 角 AEF 加108度，加108度，加120度，加120度会等于多少？是不是要等于360度？对不对？看懂吗？这里108，这里120嘛，所以加上它，好，所以呢，我可以知道角 AEF 会等于几度？这里是不是等总共是228？228，好，移过来相减，就变成了132度。好，这里132度，但是呢，不好意思，这里是132度，不是我要的答案。我要的是谁？我要的是这个问号吧？这个问号是什么东西？来，请看这边。这个三角形是什么三角形？等腰，因为我刚才说撇两撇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要等腰。所以请问你，一个底角怎么算？是不是拿180减掉谁？180减掉顶角，减掉132度，对不对？减完之后呢，再除以多少就好了？除以2，答案就出来。所以答案角 EAF， 角 EAF 就等于180扣掉那个顶角，再除以就是答案了。所以答案就等于。这里是46度，48除以2，答案就有24度。好，这是你答案，答案是24度。